有一种后悔，叫花300万买了套海边的别墅，本以为可以一边度假一边坐享房价的上涨，没想到现如今完全成了心病，这到底是为何呢？各位网友大家好，这里是山东威海乳山银滩旅游度假区，一个海边的别墅小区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眼前这些别墅花园面积非常的大。每一套别墅呢，都有着400平方左右的大花园，而且呢，小区南边就是乳山银滩的主干道长江路，再往南边去就是大海和沙滩了。站在别墅的2楼就能看见大海，因此呢，在前些年，像这样的别墅卖的也是非常贵的，随便一套别墅要300多万。我认识一名东北的老乡，在这个小区花300万买了套别墅。装修又花了80多万，前后总投入接近400万。买这种别墅的心态也是很容易理解的。首先呢，很喜欢这个地方，总觉得每年可以来这边度假。其次呢，也非常看好这种别墅未来的增值空间。在当时呢，这边的房产中介宣传限塑令，说越往后面去，海边的别墅会越稀有，价格肯定会越来越贵。以后就属于绝版的别墅，拿着钱也买不到房子。为什么现如今又成了心病呢？总结一下就是不想住也卖不出，留在自己手里反而成了拖累。首先第一个原因呢，就是这个房价了。当年一套别墅买下来，再加上装修，花了接近400万。现如今在这个小区带装修的别墅，挂牌价也就105万。100万左右就能买到一套上下2层、房产证面积接近300个平方、花园面积也非常大的别墅了。相当于短短几年的时间，卖房子要赔接近300万。而且呢，这还不是最扎心的，最扎心的是现如今这样的房子卖的时候也很难卖得出去，因为现如今只要谈起这个地方，大家都知道这个地方3万块钱一套房，5万块钱一套房。另外呢，还有很多70年产权的小公寓，推开窗户就能看到大海，10万块钱就能买到一套了。总价20万左右能买一套1楼带花园的小户型，在房价上涨的时候，还能吸引很多有钱人来购买。现如今房价下跌了，很难吸引大城市的有钱人来这边买房了。而对于普通人来说呢，也只会买性价比很高的房子。因此呢，就像有些人所说的，这样的房子穷人买不起，富人看不上，定位上非常的尴尬。第二个原因呢，买房子的前几年呢，说实话还会来这边居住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慢慢的也就不会来这边居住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样的小区，我进来的时候感觉非常的吃惊，因为这样的小区竟然是没有任何门禁的，外人想进就进。很多安置房小区门口还会有一个保安，但是这样的小区门口呢，保安都没有。而且呢，旁边的绿化也变得杂草丛生，小区的道路大家看一下，也变得坑坑洼洼。说起来是高端别墅小区，其实呢，物业服务跟不上的话，这个居住品质真的是一言难尽了。刚买房子的时候，对于海边的生活还存在着一定的向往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呢，也就很容易出现审美疲劳了。第1年会过来，第2年也会过来，但是第3年呢，就想去别的地方度假了。第3个原因呢，就是这样的别墅卖也卖不出去，自己又不想住，但是把房子放在那里，还需要花钱进行保养和维修。别的不说，就谈一下这个物业费。由于这个小区属于老的别墅，物业费不算特别的贵，一套普通的别墅1年下来物业费大约5000块钱。但是呢，别墅的生活成本是非常高的，就比方说大多数业主每年呢也就来这边住上1个月，在这期间呢，需要找专门的人对院子里边进行除杂草。没人打理的话，大家看一下，就像我右边的别墅，这个草呢有成年人那么深，而且呢，由于1年才来这边住上1个月，进去的第一时间肯定是要大扫除。大扫除的话，肯定要请专业的保洁，
因为楼上楼下再加上大花园，这个工程量也挺大的。请专业保洁的话，人家是按平方进行收费，保洁一次花个1000多块钱也非常的正常。另外呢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个1楼很容易反潮，因为下面是没有地下室的。这个顶楼呢，很容易漏水，而且由于距离海边太近了，空气当中不但有大量的水蒸气，也有大量的盐分，家具家电的寿命也会更加的短。哪怕是去年盖的被子，在屋子里边放了1年，第2年过来了，发现受潮非常的严重，1年都没有晾晒，第2年过来就得直接扔了。而且呢，像这样的地方，如果说不是开车过来的话，交通真的是挺不方便的。大多数人都是开车过来，路上需要加油，也需要高速费，每一次过来也得2-3千块钱的路费了。因此呢，像这样的别墅，居住成本真的是挺高的。第4个原因呢，大多数人也是买了房子之后才意识到，真要是喜欢在这边居住，真的是买房不如租房。就在这个小区呢，有一些民宿，如果说只住1晚上的话，别墅1晚上700-800块钱，高层海景房1晚上100块钱。如果说租房的话，就像刚才所说的70年产权的小公寓，推开窗户就是大海。就现如今的季节，1个月的房租800块钱，而且还是只租1个月的价格。像这样的别墅呢，房租当然要贵一些，但是也绝对不是不能接受，1个月4-5千块钱也是能租到别墅的。不说别的，很多人在这边买了一套别墅，1年呢也就来这边住上10天半个月，但是1年的物业费也要交5000块钱。人家很多人在这边没有买房，来这边租房，住1个月也只需要花5000块钱。把当初用于买房的300多万，如果说全部存到银行，1年的利息也有好几万块钱，可以来这边随便租房了。1年365天都住别墅，1年下来呢还有盈余。而且租房的话，可以1年换一个地方，今年住这个小区，明年换下一个小区，后年再换下一个城市。而且租房的话，往往是房东提前打扫好的，打扫得一尘不染，租客拎包入住就可以了。但是自己买的房子，正如前面所说的，需要自己请专业的保洁进行打理，因此呢，就成了这个样子。好不容易花300-400万置办了一套海边的别墅，本以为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会实现个人财富的升值，而且闲暇之余也可以来这边度假。现如今却住也不想住，降价了很多，卖也卖不出，在手里边成了烫手的山芋。这个教训真的是非常的惨痛。因此呢，对于大家来说呢，像海边的这些房子，如果说总价特别高的话，总价超过100万，买的时候就一定要谨慎了。超过100万的房子，它肯定是有下跌空间的。把钱变成房子容易，把房子变成钱非常的难。再者呢，在这边买房子的时候，最好还是先提前租房居住一段时间。很有可能在租房居住期间呢，你会发现在这个地方出现审美疲劳了。在租房居住期间，你又突然发现并不是很喜欢这样的房子，但是一旦买了房子，这个容错率非常的低。那么大家觉得像这样的海边别墅怎么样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，我们一起学习，一起探讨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喜欢的可以点个关注，拜拜。